大家好，我是法国寿司哥，今天我们来分割一条兽尾，我们先把它的鱼头取下来，切出来，鱼头。我们现在实际上厨房中，可在上面起一个防止打滑的作用，刀卡住它的柔性部位，往前推。看不过。现在我们把上面的肉刮一下，下半段同样的插进去，往前推，鱼排。今天我们直接来分割这半条，尾巴我们先把它取下来。第一步，我们先把它的一个鱼刺顺着它背部的纹路方向拔即可。鱼刺。现在我们把它的内排去掉。接上去，一刀刮到尾巴，第二刀砍下去，我们把白色的全部拍干净，尾巴来一刀，推上去，肚排，下来，剩余部分我们翻过来，按住这里，推进去。脂肪和肉的一个分界线，我们把它剔下来。这样的话，一个内排就处理干净了。现在我们把它的鱼皮去掉，一分为二，给它中间的这条筋有一个分界线，我们先把这条筋系上来。取它的一个鱼皮，脂肪和肉的一个分界线对着自己，跟进去，大拇指顶出鱼皮。一刀拉过来，同样的操作，我们把剩余部分全部取一下，后半段。这样的话，半条三文鱼的一个分割已经完成。作品每天更新，喜欢的老铁双击关注，感谢观看。大家好，我是法国寿司哥，今天我们来分割一条三文鱼，我们先把它的鱼头取下来，切出来，鱼头。我们现在实际上厨房中，可在上面起一个防止打滑的作用，刀卡住它的柔性部位，往前推。看不过。现在我们把上面的肉刮一下，下半段同样的插进去，往前推，鱼排。今天我们直接来分割这半条，尾巴我们先把它取下来。第一步，我们先把它的一个鱼刺顺着它背部的纹路方向拔即可。鱼刺。现在我们把它的内排去掉。接上去，一刀刮到尾巴，第二刀砍下去，我们把白色的全部拍干净，尾巴来一刀，推上去，
肚排，下来，剩余部分我们翻过来，按住这里，推进去。以它脂肪和肉的一个分界线，我们把它剔下来。这样的话，一个内排就处理干净了。现在我们把它的鱼皮去掉，一分为二，给它中间的这条筋有一个分界线，我们先把这条筋系上来。取它的一个鱼皮，脂肪和肉的一个分界线对着自己，跟进去，大拇指顶出鱼皮，一刀拉过来。同样的操作，我们把剩余部分全部取一下。后半段。这样的话，半条三文鱼的一个分割已经完成，作品每天更新，喜欢的老铁双击关注，感谢观看。大家好，我是法国寿司哥，今天我们来分割一条三文鱼，我们先把它的鱼头取下来，然后切回来，鱼头。我们现在实际上厨房中会在上面起一个防止打滑的作用，刀卡住它的柔性部位，往前推。上报告。现在我们把上面的肉刮一下，下半段同样的插进去，往前推，鱼排。今天我们直接来分割这半条，尾巴我们先把它取下来。第一步，我们先把它的一个鱼刺顺着它背部的纹路方向拔即可。鱼刺。现在我们把它的内排去掉。接上去，一刀刮到尾巴，第二刀砍下去，我们把白色的全部带干净，尾巴来一刀，推上去，肚排，下来，剩余部分我们翻过来，按住这里，推进去。以它脂肪和肉的一个分界线，我们把它剔下来。这样的话，一个内排就处理干净了。现在我们把它的鱼皮去掉，一分为二，给它中间的这条筋有一个分界线，我们先把这条筋系上来。取它的一个鱼皮，脂肪和肉的一个分界线对着自己，跟进去，大拇指顶出鱼皮。一刀拉过来，同样的操作，我们把剩余部分全部取一下。后半段。这样的话，半条三文鱼的一个分割已经完成，作品每天更新，喜欢的老铁双击关注，感谢观看。大家好，我是法国寿司哥，今天我们来分割一条三文鱼，我们先把它的鱼头取下来，然后切回来，鱼头。
我们现在是一张厨房中，可在上面起一个防止打滑的作用，刀卡住它的柔性部位，往前推。上门口。现在我们把上面的肉刮一下。下半刀同样的插进去，往前推。鱼排，今天我们直接来分割这半条。尾巴我们先把它取下来。第一步，我们先把它的一个鱼刺顺着它背部的纹路方向拔即可。鱼刺。现在我们把它的内排去掉。接上去，一刀刮到尾巴，第二刀砍下去，我们把白色的全部掰干净。尾巴来一刀，推上去，肚排，下来，剩余部分我们翻过来，按住这里，推进去。它脂肪和肉的一个分界线，我们把它剔下来。这样的话，一个内排就处理干净了。现在我们把它的鱼皮去掉，一分为二，给它中间的这条筋有一个分界线，我们先把这条筋系上来。取它的一个鱼皮，脂肪和肉的一个分界线对着自己，推进去，大拇指顶出鱼皮。一刀拉过来，同样的操作，我们把剩余部分全部取一下。后半段，这样的话，半条三文鱼的一个分割已经完成，作品每天更新，喜欢的老铁双击关注，感谢观看。